几乎所有的养狗人都不知道，2块钱一包的白糖竟然可以救猫猫狗狗的性命。白糖喂狗啥病没有。我呢，从事宠物行业已经整整8年了。今天分享4个养狗秘诀，关键时刻可以救咱们的狗狗一命。记不住的家长呢，点红心收藏起来。第一个，如果狗狗不小心误食了有毒的物品，出现了呕吐、抽搐、呼吸急促这些情况，咱们呢先不要着急，这个时候去宠物医院的话还会耽误时间。咱们赶快拿出家里的白糖，冲水给狗狗灌服。白糖可以稀释狗狗胃里的毒药，通过催吐的方式呢，帮它排出体外。第二个，现在进入冬季，狗狗容易出现咳嗽，嗓子里呢像卡了东西一样，吐不出来又咽不下去。不要再去宠物医院乱花钱了，咱们呢就用金银花加上半个梨，兑半斤的水煮上5分钟给狗狗喝，效果呢特别好。第三个，如果狗狗出现了吐黄水、吐白沫、吐狗粮，咱们呢也不要去乱花冤枉钱，只需要去楼下药店买上一个西米替丁，当天呢就可以给它止住了。第四个，当咱们家的狗狗出现了频繁的抓耳挠腮、到处的蹭痒，在地上呢来回的拖着屁股走、转圈圈、打滚这些情况，咱们不用怀疑，就是狗狗体内体外同时产生了寄生虫，咬的它呢特别的难受。咱们去过宠物店做过驱虫的朋友们都非常的清楚，随随便便一次驱虫就要收我们70、80，进口的就更贵了，要咱们100、200。咱们呢以后千万不要再去了。告诉你一个方法，几毛钱就可以把猫猫狗狗体内体外28种寄生虫呢通通的清除干净。像体内的绦虫、线虫、蛔虫、球虫，体外的虱子、跳蚤、蜱虫、螨虫，以及那些没有成熟的虫卵呢，都可以清杀的干干净净，一个呢也不会留。它就是很多有经验的养猫养狗大户，还有这个宠物店以及流浪猫狗的救助中心都在使用的这个爱宠净，一整瓶是整整100片，而且呢是鸡肉口味的，根本不需要去掰开猫猫狗狗的嘴去强行的给它喂，咱们直接拿在手上，它们就会主动的过来吃，就是这么的简单。如果这个爱宠净咱们身边没有卖的，或者是卖的大几十甚至上百的，咱们呢千万不要去买。我把它放到我的橱窗里面了，需要的家长呢点开我的头像进入橱窗就能找到。希望这条视频可以帮助到咱们养猫养狗的家人们，能不能帮忙点亮一颗免费的小红心呢？